那就是每天快递都很多。然后我走之前烤了一个红薯，不知道烤好没。我们现在就一起来拆下快递，手酸住了。买了一把梳子，听说还挺好用的。我之前不是讲过特别不爱梳头吗？所以我就想买一个新梳子，看会不会好一点。哦，看起来没什么特别的嘛。哦，哎，舒服耶。就是蛮神奇的，它这个齿啊很细一点哦，就你以为它会很单薄，但它梳起来就还挺有力道的，而且是那种很整体的感觉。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明白我在说什么。哎呀，蛮舒服的哦，而且它面积很大，这个面积很大，它有个弧度，刚刚好能贴到你的头皮。哦，哎呀，好爽啊。哦，完了，我要按上梳头了吧。啊，好舒服啊！就是你们用过那个头皮按摩的那个叉子没？就啾啾啾的那种，这个就相当于很大，很多个接触点，哦，爽！哎呀，哎呀，舒服！哎呀，舒服！喜欢，喜欢这几十块钱花的值，拿出我的火锅底料，耶！我看评论里推荐的这个，哇，它是这样一大块牛油耶，看起来很爽哦。哎呀，闻不到味道，期待。我明天一起吃火锅。这是我到的第7个帽子了，我还有3个帽子在路上，等他们都到了我们就约一起。哦，这是一件大衣，然后是那种两面穿的，能看到不？这一面是这种灰色，一面是这种灰白色，还蛮有趣的。这个到时候等衣服再到几件跟你们一起分享。我现在就自己偷摸的试一下，嘿嘿。换上了我的熊宝贝，看我的鼠，不知道烤好没有，好烫哦。烤了半个小时，熟了没呢？哇哇哇，好烫！哎呦，尖尖这里熟了。我这次买的不是红薯，是白薯，但这个特别甜，是看阿花花这样推荐的。哇，哎，冬天吃这种最开心了。小时候总喜欢买，哎，太烫了。小时候总喜欢买那种路边上的，我记得小时候好像才1-2块钱一个吧，好像1块钱的是小的，2块钱的是大的，现在好像都要称了。好像现在好像都撑着买了，一个红薯得10几块钱呢，而且还没有小时候好吃。我觉得现在外面的烤红薯都没有小时候甜了。你看它还在冒热气哦。嗯，好爽，超级甜。嗯，还有什么比天气冷的时候在家里吃烤地瓜更爽的事情吗？可能是边吃烤地瓜边梳头吧。哎，好爽啊，这个梳子真的舒服耶，就是梳一下就知道舒服。哦，喜欢了。嗯，不行，要跟地瓜同学拍个照啊，好吃。我这个眼镜啊经常搭下来，然后的鼻子就被夹成了这样。其实我的鼻孔是很圆的，但是其实我蛮希望有这样的鼻孔的，所以我要是一直这样，我的鼻孔会不会就这样变小啊？但愿吧，这样不就省了去缩鼻翼的钱吗？完美的烤地瓜。刚刚下楼丢个垃圾，我刚刚已经丢了一轮了。我每次丢垃圾都要丢2-3遍。打算去门口全家买个面包。好冷啊！感觉天气冷了，买面包的人变少了。不过一般半夜来买面包，面包就是当天的。真的太冷了，我楼下怎么这么大的风啊？面包、火锅底料，还有我腌的莴苣，我还没有尝，不知道能不能吃。Hello， 今天事情比较多，就没怎么录。然后我刚去拿了快递回来，我们先把今天的快递拆一下。一个巧克力味的葡萄酒，可是这个应该配什么呢？想不出来。这是我买了一罐那个黄芥末籽的酱，我是看有一个韩国小姐姐的 vlog 里面，她经常用这个酱拌那个胡萝卜吃。我不是不爱吃胡萝卜吗？可是我最近又买了几根胡萝卜，我那天睡不着，突发奇想买了一罐这个，这可以买一筐胡萝卜。哎，就半夜总是会下这种莫名其妙的单。这个是我在阿里巴巴上买的3个帽子，我看就这样目测还不错耶，看起来质量不差呀。明天给你们拍视频吧，嗯。就这么决定了。然后有个重头戏，哦，是我
火锅的锅终于到了，就这样的一个锅子，我们明天就用它吃火锅，耶！想着就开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刚去拿了两个快递，买了一点菜，拿了一个外卖，随便吃一吃，就开始准备晚上跟你们一起吃火锅了。我现在在试戒指，我买了一串这个，就是试戒指的号的。我不是胖了吗？然后我的戒指就小了，我就不知道自己戴几码，然后我就去淘宝买了一个这个，然后用这个测出来我的小拇指应该是戴四号。我之前有去那个店里试，店里最小的是五号，我就没有试到合适我的，所以我现在大概也能知道我小指头戴四号，也还蛮开心的。而且这个东西只要4块钱，哎，真太便宜了。然后我再填那个中奖的名单的物流信息。哎呀，我感觉我不是很适合干这种就是需要统计类的事情，我脑子很乱，我没有任何方便一点的办法，就一个一个这样手动输入就很蠢。打算画一个稍微能看一点的淡妆，用一下这个新买的日抛。好像不是很适合我耶，我的瞳孔很小，你们看，如果我这样看的话，它这个地方会露一个黑边，看见没，这边也是。但如果正着看到正视就还好，如果这样旁边就会露边，就是我的瞳孔很小。哎呀，我戴很多日系的，就是周围有颜色，中间颜色比较淡的都会这样，所以我比较喜欢那种整个一圈都比较自然的。不是很成功哟，我一般如果比较赶时间，我就会比较爱用气垫，也就嘟就好了。黑眼圈太重了，遮不掉啊，随便，反正就在家里对着手机吃一顿便饭。但是一定要修容，修容我最近用的是黑当他们家这一款，我觉得很方便，超级方便。我就随便换了个大底色，耶，就这样了。然后待会儿涂一个口红就 OK 啦。我要画个腮红呀。我现在先煮汤，我先丢了两个鸡腿，还有生姜，还有葱段，先把底汤煮着。有肉的汤总比没肉的好吃嘛。然后再开始切一些其他的配菜。哦，这一箱是我在网上买的。对。哇，我的剪刀原来是可以分开的呀，厉害。火锅粉、笋片、肥牛、毛肚、年糕、牛舌，开心。然后我还买了这个王家渡的午餐肉，听别人说这个很好吃。我自己一个人，我还给自己准备了这么多酒水，真的是大费周章的一顿火锅呀。然后我思前想后，我觉得客厅还是很危险，因为很有可能信号不好，没有合适的插头，所以我决定搬到房间里来吃。然后我现在就要把这么多衣服全部转移到客厅去。我的汤差不多了，然后就把这个腿呀捞起来，明天炒菜吃，然后再把火锅底料放进去。我底料是这个大家推荐的，好香啊！这是我的毛肚，还是一个冰坨子。毛肚牛肉丸是这一家的。我的拼盘的牛肉、牛舌。我的虾，完美。丸子、拼盘、牛舌、肥牛，不知道叫什么的青菜、毛肚、虾，是我自己剁的虾滑，是不是超棒？大火锅。然后我又在直播，请看了这个直播的在屏幕里打个一，你们在手机里陪我哟，嘿嘿。耶、yeah ！对，你们上电视啦 ！Hello。耶！我把我房间里所有裸露的布料全部拿出去了，就为了吃这一顿火锅。哎呀，不行了，我得先吃一遍毛肚。耶、yeah, ，好开心。管他什么什么呢，吃了塑料。对不起大家，我再走一会儿，还是好咸啊，我再去接杯水。不行，我要吃个肉。耶、yeah. ，喝酒。这个是东酿酒，是苏州的特产，但这也是我第一次喝。干杯，跟你们也干一个。这不就汽水吗？骗子！哎，我就没有任何酒味。蛋黄年糕，蛋黄的年糕。哎呀，我怎么给你看？里面是蛋黄哟。
里面是蛋黄哟，蛋黄哟，蛋黄哟，嗯，好吃。对，这边在拍 vlog， 所以你们看着我就有点分裂。哎呀，好可爱呀！你怎么这么可爱呀，小胖子！哈哈哈，马上就要被我吃掉了，小胖子。我刚刚吃饱了，然后去聊了会儿天，现在来吃第二轮。给你们看，这是我在网上买的火锅粉，这么宽哟！哎呦，超好吃。嗯，嗯，哎呀，火锅粉真的好好吃啊，就很有味道，就是它味道吸得很足，然后又那种 QQ 糯糯的，我的妈呀！最后一片毛肚，跟我融为了一体，这个颜色也跟我太像了一点吧？你们看，看是不是隐身了？吃饱了，我要走了，拜拜！我要去收拾一下了，太多东西了。我都吃圆了，我刚下播立马就把外套脱了扔洗衣机去嚼，真的吃火锅一时爽，收拾起来火葬场。看着一堆垃圾，看着一堆碗筷，看着一堆衣服，看什么看？嗯，我现在先去把垃圾丢了回来洗碗。开了个香薰机，这个也给你加一根，还有个这个水蜜桃味的。我现在的房间是火锅水蜜桃味。我现在在厨房，打算吃一吃昨天剩下的火锅。我没有洗锅，然后今天有一点点回味，我就干脆就热一热再吃一点好了。耶！我在厨房吃火锅，这样我的房间就不会臭了。我的房间到现在还有一股火锅味儿。烤的虾好好吃啊，我感觉比用火锅煮好吃，而这个虾肉很甜，我给了一点点盐，还有孜然粉，其他什么都没给。我不想再在房间里吃这个了，我现在房间里就是一股水蜜桃味的火锅味，很奇怪。我不想让它今天变成水蜜桃味的烤肉加火锅味，然后客厅又没有合适的插头，所以我就坐在厨房吃，正好烤的时候还有油烟机可以抽一下，完美。嗯，很好吃。Hello，我睡衣都洗了，所以我就掏了个大毛衣。然后这个是我的早午饭，两个面包，一个香蕉，一杯咖啡。嗯，烤过的面包就是不一样呢。然后今天是冬至嘛，我就跟同事约了晚上一起吃羊肉。嗯，我下午就打算剪剪视频。我刚把视频剪完了，然后约了朋友去吃饭嘛，本来约的5点，现在6点半了，就是因为我在家里拖着剪视频，然后现在
打算把电脑带着，然后带着酒去他家吃饭。我朋友跟我住一个小区，所以我穿的就比较少。我现在包里有电脑和酒，巨沉。一起蹭饭啦！我给你们看一下饭，我们今天要喝这个耶！ Yeah! 祝大家冬至快乐！虽然我这个视频发出来，冬至肯定早就过完了，但是还是祝大家冬至快乐。走，好了，可以把它放一边了。耶，吃饭！勤劳勇敢的双手，不会的。就是那种带皮的羊肉嘛，嗯，我喜欢。只有一个正经杯子，我们还有个木头碗，这个碗很贵呢，比吹几杯子贵多了。干了这碗酒，嗯嗯，是羊肉的味道，嗯，真的感觉很滋补。你人露出来一点没事啦，我的袜子太鲜艳了。你们看这个鲜艳的袜子，冬至快乐！耶、yeah! ，还可以啊。它是葡萄和美酒夜光杯吗？就是有一点点巧克力味的红酒，嗯，配羊肉火锅可以配上了。Hello， 今天是平安夜，但是我并没有什么过节的打算。我起来就洗了个头，打算今天把帽子的视频给拍啦。我的帽子都收到了，然后我在喝白开水。我最近特别喜欢喝白开水，我就。觉得哇，白开水好好喝啊，尤其是像现在这种有一点热但是又不烫的温度，真好喝。然后我昨天睡觉之前就一直特别想吃面，所以我打算先去煮个面。我觉得肯定会有人问我为什么大早上吃泡面，我就想吃啊，而且我给自己加了菜加了肉加了蛋，很营养的。爽，之前吃火锅剩的午餐肉，嗯，拍摄必备黑咖啡。好久没见到太阳了，好舒服呀！我自己剪的那个刘海可失败了，它就总在我脸前边，就扒拉都扒拉不到后面去，然后一晃，那它又到前面来了。我觉得我可以这样弹一下。但是我不行，因为我没有涂防晒。化妆拍视频，加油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平安夜嘛，我就画了个绿眼影，然后涂了个红口红，自己感觉还挺圣诞的。但其实像我这种小内双吧，也看不太出来。然后我今天戴的新日抛，我觉得这个还蛮自然的，比前几天那个自然。是这个的榛果裸棕，就是一个超自然的棕色。那先给你看一下。这样是不是超级赞？陆氏冰雀 ，Hello， 我刚把背景不扯了，然后现在去洗衣机洗了，因为刚不小心把咖啡泼上面了，唰一大片，那么大块不洗完了怎么晾呀？然后我现在打算去拿个快递，待会儿见。今天的快递超大，然后快递小哥就帮我粘了一下，这样超级好拿，真棒！很高兴和你一起喝酒，我们晚上把它喝了吧，正好今天过节。好好看，看，好看，它里面是一瓶这样的酒，好好看哦，非常的少女心。还有两个这样的玻璃杯，它是那种斜着放的，它没有办法平着放，要么这样，要么这样。我们今天就把它喝掉。我还买了个 cheese 和黄油，打算配那个烤吐司吃的。虽然我都要搬家了，然后我没吃晚饭，所以我打算拿这个跟我的红薯做一个那种焗红薯。我不确定我能不能把它做出来，试试吧。Hello， 我今天没有迟到哟。然后。我现在削个红薯，我打算先把它蒸熟，蒸熟了之后给点椰子油打一下，然后再放到烤箱里焗。
大家一起把这个酒喝了。哦，好看耶，你们看，粉粉的。我在直播，好喝耶，说不清楚它是什么味儿，就甜甜的带气儿。好，我们点外卖，我们吃什么呢？哎呀，你们的选项太多了，我的天啊，这底下是地瓜，上面是芝士，我们现在把它放烤箱里烤去。生猪肉片，打开。我吃东西很少用到嘴巴，我都是把嘴巴张大然后塞进去，所以不是说我用的唇膏都特别持久，而是我吃东西不怎么沾嘴。这是我焗的地瓜，我们一起尝一下。哎呦喂，还脆脆的呢，好听就好吃，你知道吗？哦，哎呀，它咋不能拉丝呢？骗子！我觉得是我铺的太薄了，好烫。嗯，好干。嗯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嗯，好烫，好吃。嗯，拉了一点点丝起来。嗯，美妙的生活。不会出教程，我也是第一次做，而且我觉得并不是很成功，只是说味道还可以。耶、拜拜，顺便祝大家明天圣诞节快乐。干了这杯酒，今天喝了半瓶酒，酒还挺好喝的，甜甜的葡萄味儿，然后还有气儿，是我喜欢的类型。然后现在脸微微有些发热，这感觉特别爽，你们知道吗？就是又有那么一点点喝了酒的感觉，然后整个人又还蛮正常的，这种感觉最棒了。我现在只要不用眼不打底，他们就会晕到双眼皮来。有人说我今天像黑化的周芷若，人家高圆圆长那么好看，我哪里像她？做人呢还是要有点自知之明，不能喝了这个酒就开始瞎想。走，现在去卸妆。这样好像个秃子哟。今天起来就开始剪视频，到现在啥也没吃。然后我刚刚点了一个炒面，点了一个回锅肉，还点了个奶茶。现在奶茶先到了，我点的是招牌太满足。嗯，好喝。我测不到起送价，所以就不知道加了些什么料，还可以。嗯，满足，难怪它叫太满足。鸡蛋炒面不怎么好吃，这个是为了凑起送价的回锅肉。我刚刚就是单纯的很想吃炒面而已，一般那感觉。我觉得一般没有很好吃，我吃个两口不饿，我就会继续剪视频。这就是我平时不发微博，也不更视频，不讲话的一天是怎么过的，就是坐在电脑面前吭哧吭哧的剪视频，然后也没有空去做饭，基本上就靠外卖过日。因为做饭的话就还要做，还要收拾，就很麻烦。你点外卖的话，就是当你饿得受不了的时候，那个时候看什么都想吃，你点外卖一点都不纠结，然后就随便点一个，点了一个之后到了就吃两口，然后继续剪。也不对呀、啊，对吧？哪有这样的？这很像那种，这很像，也不对呀、啊，对吧？哪有这样的？那个袜子在头上，这很像衙门里的人，哈哈这很像衙门里的人，我在这两边在。视频现在在转码啦，然后这里可以看到大概还要半个小时，所以我现在打算先去拿个快递，寄个快递，然后回来它应该正好就转好了，然后再上传。哎呀，好像又得磨蹭到九十点去了。我刚换好衣服，发现我今天一天都没有戴眼镜儿，关键是不见了。
发现每一次不见基本上都在床角落的这个地上。今天的快递小哥没有帮我捆一捆，好累啊。三件衣服，前两天半夜睡不着买了一个这种卷发棒。哎，这看着我好胖啊。待会儿视频传完了我们一起试试看吧，我好想试啊。然后还想酒，我感觉我最近天天都在喝酒，我已经连着喝了好多天的酒了呀。百香果味的，柚子味的，这是个杯子，这个桃子汁，另一个桃子味的酒。看见，我们今天把这个喝了吧，这个长得比较特别。每次都这样开热点传视频，这样是最快的，要不然就很慢。如果用家里的网得传一个小时，加油，你可以的。我一直盯着他，我难受，他就一直显示还剩十分钟，从7:30显示到了现在7:40，还剩十分钟，气不气人？我们还是玩一下这个吧。咋不卷呢？对啊，这样卷一撮头发得多累啊！这完全是凭感觉啊，就是上面有，下面就没了。这个得等我研究一下再跟你们分享。这好失败啊！这是我卷过最失败的头发喽，真高兴呀！哎，这一撮就蛮不错的，它得那个一个一个的接上，就挺好的，好玩。我要认真卷一下，待会儿跟你们见面。耶、Hello 大家，现在已经11:00了，然后刚刚视频传好了之后，我就去写了个公众号，然后又去写了个专栏，然后就这个点了。我现在打算去把今天点的炒面热一下再吃一点。头发好像有点怪，不戴眼镜然后化个妆会不会好一些？反正现在看来有点怪。下午点的炒面一碗还是一碗，下午点的回锅肉一碗还是一碗。今天喝这个酒吧，这个桃子味的，叫一树禅生，长这样，很像那种化学实验室里的容器。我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这样的，反正我就是忙起来就不觉得饿，然后一闲下来就所有事情一弄完，一闲下来就觉得巨饿无比。同步微博发的，结果 B 站你们都不看了，气死我了。我觉得其实视频还挺有趣的吧，这个帽子的啊，这个播放量挺不好的，目前有一点点不开心，所以要喝点酒。也不是说不开心，就是有一点点失望吧，就觉得没有自己预期的那么好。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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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好像不是这么开的，我把这个拧坏了，这个得用开瓶器呀。干杯。酒味好浓啊，这比之前喝的那几款酒味都浓耶。我炒面我加了点午餐肉，加了点我的油辣椒，我自己做的油泼辣子，但凡是不好吃的外卖我就加一点，就会好吃很多。我们要再不说话好听点，根本就没人搭理我。你一张嘴就要2000块，本钱不薄了。我这是给石井先生带的。我加了点油辣椒之后，还加了点孜然粉，还有午餐肉。你们想想，就是一个烧烤风味的炒面，好吃100倍。要帮忙吗？不用，你收拾你的。我来弄饱了。哎，我来。我在看弹幕。Hello， 昨天把头发卷了一下，试了下这个帽子。但是我没有化妆，我觉得还是就很大一颗头。哎，干嘛自己打字？然后现在在试这个衣服，就是我买了一套这种白色的。我觉得这个裤子有一点死白死白的，然后这个衣服静电特别大，但是其实整体看着还可以。我刚刚已经下单了，想把它退掉，突然一上身又有点纠结了。你们看一下它这个静电，看见我的头发，它就能吸着我的头发一直走，特别可怕。刚去拿了快递，拆了2盒巧克力。好，这个我吃了几颗，我就有点甜，把这个拆开吃一下。这个好像是它的一个什么限定呀，厉害的了，它里面搞得像金砖银砖一样，显得很有钱一样。不是说有夹心的吗？没有啊，有一点点分层，但很不明显，牛奶巧克力的味儿，我觉得没有很好吃，我不是特别爱吃牛奶巧克力。再尝一个金色的，隐隐约约总是有一股花生味儿，是怎么回事？这个分层稍微明显一点，我觉得这个应该是黑巧克力混牛奶巧克力，还是蛮甜的。然后还到了两个安娜家的衣服，快递小哥说包裹太大了，就给我拆开放在蜂巢里了，还好他这个大衣是可以这样提着的，然后这是单独的。今天还下雨，抱回来真的很难，一个手还要打伞。件大衣不给你们看，嘿嘿。今天又吃螺蛳粉，嘿嘿。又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吃螺蛳粉就很方便。然后今天吃的是柳罗宗司的，我觉得他们家的辣包特别的不辣，所以我自己加了个小米辣。然后今天加了很多青菜、牛肉丸，还加了个蛋黄年糕。然后今天喝这个桃子汁，这桃子汁好好喝。就像
买了个桃子然后把它打碎的那种感觉。然后我这个泡面头我刚开始看特别不习惯，我觉得可丑了，看了两天感觉还好，不过我打算今天就把它洗了，明天拍视频可能还想再卷一卷这个头。嘿嘿，不说了，吃饭了。查出事后，一些人去你家抄了家，拿走了一些东西。可是那本素影录你是在哪儿找的？在学校的图书馆啊。哥，他就是你说的才子吗？很少主动和别人说话，也很少主动和别人打招呼。我只是记得在出事前，他主动和学校申请去西安带着学生做田野调查。现在佛陀真假这事儿已经涉及到国家荣誉和我们的尊王。罗杰的人看我就跟看九零犯似的，我不服行啊。所以怎么能够同意我们提前鉴定辅导吗？虽然会疼的，但是我一定争取。而且不瞒你说，这种你是不是有苹果睡的心啊？Hello， 昨天剪视频去了，后面就没怎么录，然后我今天又起来就剪视频，现在去煮个面吃，我刚去拿了个快递，打算吃这个葱油拌面，不知道好不好吃，第一次吃。然后我刚才点了个青菜，打算自己加点菜，要不然啥也没有。嗯，你们懂得，我不能吃啥也没有的面。你看它是一包小小的，我感觉比较适合女孩子吃。厨房好冷啊，因为这边的窗户是开的，可是你们看到吗，我够不到的围裙耶。啊，我怎么这么聪明呢，啊，好多了，刚刚好冷啊，厨房就感觉很通透。好看，好看就是好吃。这是我自己家的青菜、牛肉丸和葱花，它本身就只有面。让我们尝一口面。还可以，我觉得那个调料包不用都给进去，都给进去有一点点咸，因为它那个面不是很多。然后加了个青菜就刚刚好，就没有很咸，如果光吃面的话调料包都给进去应该有点咸。然后这个面不是普通的挂面，是有一点筋道的那种。我不知道搬了吗，然后我刚刚就看冰箱里还剩些什么，结果我买的这个钟薛高全部都过期了，还有六个都得扔了。我上一次吃过一个，那个时候已经过期了，然后第二天就拉肚子了，所以这六个我不敢吃了，扔了吧。好心痛哦，这个冰棒可贵了，难过。刚刚有点没吃饱，也不想再来一碗，所以我蒸了两个流沙包。奶香奶香的。没有全家的好吃，但也还不错。Oceans apart and it's heavy on my heart. Rolling a rope, but my rolling came too slow.